今天下午放假，我们班级都输了，你怎么还这么高兴？无所谓了，大家都会努力就行了。可是你这么开心，是不是有其他的事？怎么说我们也是和仇人比输了，多少会有点在意吧。不会是奈过。其实啊，结果只有我们三个。小信说要写作业，菲欧娜要陪着海伦呢。麦克也是昨天的作业没做完。我们这样跑出来没关系吗？杰克老师说下午都要待在学校。没事没事，反正放假嘛，而且我们要去的地方坐车半小时就到了，晚上一定会回来的。出发喽，神秘探险之旅。迷路了。你到底在哪里找的这种地方？我在网上看到的，说这里有金矿。怎么会有吗？发现了还会告诉你吗？天要黑了，我们要尽早回去，不然我们擅自出来玩的事就会被老师知道了。哼，我猜啊，早就知道了，这都过了多久了？哎呀呀呀呀，无所谓了，反正这里还挺好看的，我们就当出来玩了吧。来，大家合个影。你有手机啊？上周老妈给我买的。那为什么不查一下地图，这样就知道怎么走出去了。没有，没有网络。可是我在寝室能看啊。那是因为学校有 WiFi。 啥 WiFi？ 我们还是拍照吧。又怎么了？后面好像有人啊。你别吓我，恶灵退散，恶灵退散。是真的人。真的。